刘维怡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祝敬爱的爸比妈咪双亲节快乐，在家乡的你们要好好享受二人世界哦，姐姐和我都爱你们，我会好好完成学业，让你们对我们三姐妹都没有担忧，让我们好好孝顺你们吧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